我真的把你当姐姐。李玲玉怎么也不相信自己身边最亲近的人原来都在利用她。她很看重这份姐妹情，也很看重与刘林宗的爱情，所以当听到事实后，她一时间根本无法接受。你去哪儿？揭发你。我去揭发你。非常好，我要是能死在你手上，无话可说。虽然从一开始顾小梦的出发点是想利用对方，不过这些年相处下来，她与李玲玉的感情却是真的，所以她说如果能死在你手上，自己无话可说。而一向重感情的李玲玉到关键时刻还是想让顾小梦活下去。你简直是个魔鬼！我只是在执行任务，我也不想走到这一步。我们结合前面的剧情来分析一下，顾小梦作为经验丰富的地下工作者，怎么可能被李玲玉一炸就暴露了身份？显然顾小梦就是故意的。你已经过关了，他们现在认定是吴志国啊？从前报是我提供的，我必须把消息传出去。现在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你去举报我。我怎么可能去举报你？都什么时候了？情报比你的命还重要吗？啊？顾小梦之所以假装被骗，就是为了让李宁玉去举报自己。反过来，如果顾小梦自己去自首，那敌人很有可能怀疑他与吴志国不是对立关系，反而会暴露的更多。因为此时吴志国正在接受酷刑，两人又是对立关系，按常理说顾小梦应该高兴才是。于是顾小梦要借李宁玉之手去举报自己，这样就顺理成章。敌人以为内鬼是自己找到的，他们才会深信不疑，才有可能抓到顾小梦后将吴志国放了。好不容易真面目相对，我真想和你聊上几天几夜，说说心里话。可是现在没有时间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了。我求你，向他们举报我吧。这里顾小梦说没有时间了，其实有两层含义。首先，今晚10点就是假情报的刺杀时间，如果再不把消息送出去，地下组织的同志们肯定会遭到埋伏。其次就是吴志国正在经受折磨，他怕再耽误一会儿的话，吴志国可能会死在审讯室，那一切就晚了。而这边王天香见吴志国还不松口，准备让六爷扎最后一针，如果这一针扎下去，吴志国肯定会没命。眼看就要动手的时候，李宁玉冲进审讯室，在小梦被子里发现吴大队长是被栽赃的。眼看吴志国是被冤枉的，李宁玉又在这儿，王天香没有理由继续行刑，只能把吴志国送去抢救。这时吴志国嘴里还唱着那首《空城计》，原来医院的护士里有自己的同志，而这首《空城计》根据不同的曲调唱法，就可以传递不同的情报。就这样，吴志国神不知鬼不觉地将情报传递了出去，而被抓的顾小梦可就惨了，被折磨得奄奄一息。但无论王天香怎么问，顾小梦还是不承认自己是内鬼。我是真的想帮助你，快，我们没有时间了。我们分析一下这句话，王天香说了一句我们没有时间了，其实有两个含义。首先他用了我们2个字，所以在他心里一直把自己暗恋的女孩当成自己人。没有时间了其实是想让顾小梦快点招供，意思是现在我还说的算，如果一会儿武田进来，他对你肯定会更残忍。那不是我眼看顾小梦还不承认，无奈王天香只能上绳刑。听到自己心爱女孩的惨叫，他不知所措，坐立不安。他根本不忍心看顾小梦，所以眼睛一直在躲闪。这个阴险的刽子手把自己最温柔的一面都给了那个女孩，不管对方领不领情。眼看肉体的折磨不起作用，武田便用家人的性命做威胁。顾小梦假装招供，但偷偷撬开了锁，在武田靠近的时候猛然扑过去，咬住武田的耳朵。听到声音的王天香赶紧冲进来，
其实王天香肯定听到武田说别开枪，但他还是连开3枪结束了顾小梦的性命，目的就是不想让心爱的女孩再受折磨。到此，这段敌我双方的较量算是落下帷幕。这时，张司令匆匆赶过来，他发现武田其实是在假传圣旨，武田并没有得到上层的批准来抓内鬼，现在又死了2名军职人员，闹出这么大的动静，上面肯定会追究责任。为了逃避军法处置，两人决定让王天香来背锅。我操你大爷！我天上，我对你也是，你记住了啊！就这样，王天香死在武田的枪口下，而当晚地下党也没有出现在百草堂，武田的计划落空，他一直都没弄明白情报到底是怎么从球庄传出去的。3个月后，武田准备回国，在码头被伪装成日本军人的武志国刺杀。其实当顾小梦告诉武志国你撑住，我有办法的时候，他就已经打算牺牲自己，所以当武志国被捕后，他又主动暴露自己，让敌人以为抓错人了，武志国就可以顺理成章的被送到医院抢救，从而传递情报。不过还有另一种可能，万一武志国牺牲了，或者医院里没有接应的人怎么办？这一切都在顾小梦计划中。既然活人无法离开球庄，但死人可以，所以他已经提前将取消行动的情报缝在内衣里，然后故意求死，这样运出去的尸体也可以传递情报。最后2名同志都用自己的方式将情报传递了出去，1条情报2个署名。画面一转，日本战败，全国大解放。有一天，武志国找到李宁玉，因为李宁玉抗战时期为汪伪政府工作，算是汉奸，所以即便是高材生也只能当一个纺织女工。武志国来找他，想看看当年顾小梦为他缝的旗袍。原来顾小梦明知道自己会死，所以把对李宁玉的话缝在了他的旗袍里。我不怕死，怕的是爱我者不知我为何而死。我身在炼狱，留下这份记录，是希望家人和玉姐原谅我此刻的决定，但我坚信你们终会明白我的心情。我亲爱的人，我对你们如此无情，只因民族已到存亡之际，我辈只能奋不顾身，挽救于万一。守护谁的地？不过生命是黑白风声为我送行。